小口就好了吧？吃一小口什么？吃小口药。那你还有流鼻涕吗？一点点流鼻涕没关系啦。那你有咳嗽吗？一点点咳嗽也没关系啦。是这样哦。那你要吃药吗？还是还要吃啦？还是还要吃哦？那你还有药吗？没有了耶。那怎么办？